赶在228之前启用的花莲市公正街彩虹步道，在连续假期的期间成为了游客打卡的热门景点。而3月1号，花莲市清洁队一早也前往了彩虹步道做清消的工作，70公尺长的步道也展开清洗维护的作业，希望呢游客来到这里的时候，步道能够更加的亮眼吸睛。2月26号启用的花莲市公正街彩虹步道，在连续假期吸引游客来这里消费打卡，可以说是市区最热门的观光景点之一。为了维护彩虹步道的美观和铺面的设施，花莲市公所清洁队在3月1号前往现场来进行清消的工作，同时也清洗地面来维护地面的美观。市长魏家贤在花莲市清洁队长吴庆展的陪同之下，前往彩虹步道来了解维护的工作。那在彩虹赛道后，我们228连续假期之前完成之后，受到非常多的一个观光客跟民众来这边打卡。那我们在连续假期过后也组成我们清洁队来做相关的清洁跟消毒，特别在清消的部分哈。那由于人潮蛮多的，那也是防疫期间，那我们也把几个景区都做相关的清消，那这个地方也把它当作重点的一个部分。那我们在清消的过程里面哈，也一并的来做相关的路面清洁。那我们也谢谢我们所有配合的店家跟辛苦的清洁队员。那未来哈，我们也会重新的来检讨在市区还有一些比较滑的一个路面，看是否用相同的方式来做改善，或者是其他的方式。那再次的也要谢谢我们所有的朋友们对于花莲的热爱，也希望这个地点也能够持续的变成花莲非常重要的一个热门打卡景点。市长魏家贤表示，连续假期期间涌入了相当多的游客来花莲市，也有不少来自外县市的观光客在公正街上拍照，上传到 IG 以及脸书打卡，并表示花莲市的彩虹步道比较长，而且在道路中间有花莲的字样英文字母，像地标一样，多年看了以后，照片也会知道当时拍照的地点，也不需要考验记忆。记者中立黄世伟导。